君，刚刚有名仙子掉入了昊天塔，昊天塔封印已成，不可再开。 怎么穿着我的衣服？ 救命啊！救命、啊！救救我！放开我！救命、啊、救命啊！闭嘴！你为什么会跟我长得一模一样啊？ 本座不知因何与你换了身体，也就是说，你现在在我身体里，我在你身体里。阿、哎、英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 啊、看到那昊天阵了吗？那儿便是这儿的出口。 你现在在本座身体里有无边法力，只要你施法震开这昊天阵，便可以破封印出逃。等出去之后，自然就可以换回来。昊天阵？等等，你是被关在里面的罪仙，你想骗我把你放出去？ 我劝你最好不要将本座跟这些杂碎相提并论，本座耐心有限，赶紧把这昊天针给我震碎，否则，本座现在就杀了。